别轻轻的啊，别动别动别动，别轻轻的啊。嗯，挺重啊。嗯，有没有？你看啊，挺重的。咦，收吧收吧啊。等一下，你拿去喂小鸡啊。我把它头发不知道为什么。哦，挺重的啊。又收了，又收，别动。又收收啊。哦，挺重啊。头发特别少。头发太薄了，然后太稀少了，又稀。哦，小鸟来了。哦，蹦，蹦，你来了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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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哎呦！你姐姐抓虫子跟小鸟吃啊。嗯。嗯，小鸟，你快来吃哦！我选这里好多小虫子的。好不好玩？行。来，看这边了，哦，收这边了。宝宝又要吃光头了。跟电不，今天跟电了，没动啊。怎么太稀了？多刮几次好一点。虽然刮过之后像个小和尚一样。没关系的，没办法啊。没有。那就给宝宝买一个漂亮点的帽子戴戴。那一点点，爸，一点点。这边一点点了，别动啊。一点点，咦，不赔哦。好了，讲好了，来，给佩奇了，给佩奇爸爸装起来，装。啊，衣服都湿了。又被你个小光头了，哇！没的，哇，好漂亮哦。这小孩剪头发就是这样子，他不配合你，只能顺着他。还好是终于剪完了，走了，洗澡去了。边裸他就边在剪。因为他比较喜欢玩水，然后拿盆水在这里捧他。